总裁，人带来了。姐，你要养我啊？看来我没找错人，没钱又虚荣。你这一身，假的，假的，还是假的。但这是真的呀，姐姐要不要验验货？那个不用，你挺熟练的，不是第一次啊。怎么可能？我刚从国外打工回来，也算半个海归吧，所以第一次下海也比较熟练。姐呢？也是第一次包养弟弟嘛。我之前确实养过一个男人。怎么样，崔导？助理没来接你？您就别管我了，我一会儿叫个代驾回去就行。周总，我们崔总可是女强人啊，纤维不倒，厉害着呢。哎呀，咱别多事了，走吧。走。周总、李总，注意安全啊，慢点路上。没事吧？没多小，来，我送你去医院。还难受吗？没事，我尽量让你好。那个，麻烦你轻点啊。没关系的，不怕疼。其实你可以不用逞强的，我觉得你可以哭啊，你也可以怕疼。这是我的。什么你的？跟弟弟抢东西，你还有脸哭啊？小子骗子，你只知道哭，再哭啊，滚回房间里哭去。鸡，走，咱们出去玩。从那之后，我再没流过一滴眼泪。其实，胃穿孔疼哭的呢不丢人，而且你要是不哭出来，别人怎么知道你疼不疼？我就说那个废物弟弟不如你吧，整个崔氏现在都是你的。怎么，看上了？看样子是个大学生家教，你认识啊？我跟你说的胃出血那次，就是他送我去的医院。真的？哎，高冷霸总和贫穷校草，哎，冲啊，姐妹！你快去，快去！我从没谈过恋爱，也不会谈，所以我选了家族中的男人最常用、最高效的办法。你缺钱吗？我1个月10万，养你。不知为什么，再次见到师姐，她却像是变了，对我十分冷淡。但我也是第一次不熟悉游戏规则。那个，我东西落实验室了，要不你们先去。哦，行，好，来，拜拜。所以我以为迁就他的时间，忍受他的清高傲慢是正常的。走吧，上车。我下午要去实验室，没空陪你吃饭。没事，你忙你的，我让阿姨煲了汤给你送过来。以后就不要来学校找我了，我怕被人看见。为了维护他脆弱的自尊，你好，2杯咖啡。我还在公司楼下咖啡店给了他一份月薪3万的工作。你好，帅哥，可以加个微信吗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有女朋友了。哦，好，不好意思。哎，看来石简先生心里有您的。
月月，你来了。怎么啦，学长？他从没这样对我笑过。月月，你那天看到那个女孩，她不是我女朋友，我从来都没有碰过她，只是她看我家庭困难，仗着有钱非要缠着我。学长，我相信你，你以后肯定会有光明的未来，到时候就能摆脱这个恶心的老女人了。谢谢你信任我。我1个月10万，恶心谁不好？哎，boy， 我是被赶出家门的沈家少爷，资助我100块钱吃饭，日后啊定1000倍奉还。你是沈家少爷，我还秦始皇呢，我去。没礼貌。去问问他愿不愿意。是。听说你很缺钱，不如认个妈咪。你要当我妈？绝交吗？妈妈，还挺上当。王助理会带你去做个体检，我已经提前准备好了，在你公司旗下的医院，绝对真实。这么健康，连个结节都没有，可以，就你。什么时候能来上班？现在。技术这么差，也好意思下海啊？姐，你太牛逼了，长得也牛逼，我简直赚大了。虽然我是金主，但怎么感觉我吃亏了？姐，进。总裁，车备好了。那我先去公司开会，晚点让王助理给你选套房。我不要房子，姐姐睡在哪，我就在哪里等着姐姐睡。随你便吧。总裁，您不是一直都喜欢石锦那种清冷男大吗？这周喜会不会太谄媚，不合你的口味啊？西康吃多了，我就想吃点山猪。我想通了，找石锦那种心不甘情不愿的，不是给我自己找罪受。你看周喜那谄媚的样，离了他，谁还把我当皇帝？姐。下次还是把会议安排在这里，在公司尔台拘束。这是你的，来。服务员，我们都点了半天了，咖啡呢？就是啊，都等了好久了。月，你尝尝这杯，我特意用的燕麦奶，做好几次才做出你喜欢的小麻辣花。一下午了，就只服务他一个，再也不来了，什么玩意儿？我们走。好吗？试一下这个蛋糕。忘了这还有个碍眼的东西，通知店长，把它炒了。
好嘞。崔云谈，崔云谈，我跟你说话你没听见吗？我刚才被店里开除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所以呢？你是不是在店里看到什么？何月月呢？就是我师妹，那我也只是做了我一个店员该做的事，你不能随随便便就把我开除了吧？你们有钱人总是这么高高在上。那我让咖啡店重新录用你，可以吗？那就好。跟别的实习生一样，1个月3000，干不干？崔云谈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何月月就是翻来覆去就这么一句话，要么继续干，要么收拾东西滚蛋。你不就是拿个破工作要挟我，来吸引我的注意力吗？行啊，那我不干了，你也别后悔。姐回来了。怎么穿成这个鬼样子？刚刚我跟张妈打听，她说你喜欢清纯男大。怎么样，像不像？什么清纯男大？我现在不喜欢。我也不喜欢，我还是喜欢做鸭。哒哒哒当，你说这个，我吃过了。那我自己吃，我可得吃饱了，到时候好好伺候姐姐。一个人吃了3大碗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等会儿要下地秋收了。吃饱了吗？冰箱里还有牛排。牛排就不用了，我得先干活才能拿工资。我的决定真没错，就该找一心想吃这碗饭的。我错了，找这么敬业的我实在吃不下。这周末几天什么都没干，净在床上。姐，我最近表现还可以吧？还不错。以后呢，我每个月往你卡里打30万。我不要钱，我想主动演艺圈。好小子，还知道授人以鱼，不如授人以渔。你才来了2次，就敢跟我提要求？10次。我不是说那个。那是你自己不要的。这样，我先送你出国留学镀金。我不想读书，我就想进娱乐圈。也是，你要是成绩好的话，也不会干这行。这样吧，我考虑一下，你先去洗个澡。那姐姐你在这儿等着我，我先去洗完就来给你洗。让你一帮，怕是再也出不来了。小姐，石井先生来了。以前给他钱，1周不见他来1次，现在不给他钱了，短短3天来了2次。把他赶走，我不想见他。是。崔檀，崔檀，你给我出来！你为什么躲着我？崔檀，你为什么躲着我？这样做不敢当吗？你说话！放开他！你倒是说说，
我欠了你什么？你停了我的卡。那是我的卡，我想停随时就可以停，需要经过你的同意吗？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我们的包养关系就此结束。云滩，你别闹了，我都跟你说了，我跟何月……这什么呀？谁在你家？你也知道这是我家，谁在我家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找那种男人了？你还带回来家里？你知道那种男人有多脏吗？你没事吧？姐，姐姐，我疼。你为了气我，竟然跟这种人在一起，简直是作践你自己。作践？什么叫作践啊？他皮肤比你嫩，眼睛比你亮，嘴巴比你粉，腹肌也比你硬。我其他地方更硬呢。姐姐跟你这种黄脸公在一起才是作践，腰粗屁股大，一看火就长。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们是正经关系。正经？你们没睡过啊？难怪当时姐姐……你也没好到哪里去，技术差的让人很安心。姐，你想要什么技术我都可以学呀。够了！月底我家的债该还了，你赶紧把那10万打给我，然后再把他给我赶出去，我就勉强重新跟你在一起。你凭什么有这种态度跟我讲话？姐姐，疼不疼？你干嘛奖励他呀？我也要。正经点。之前我为了顾及你的面子，想尽各种办法给你奖学金、找工作、兼职，在你身上花的钱足有上百万了吧？到头来你觉得我在羞辱你？好啊，我现在不羞辱你了，你反而找上门来了。上百万？姐姐你糊涂啊！他哪值这个价？是他非要给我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他。姐姐漂亮、有钱、有大方，不喜欢她跟不喜欢钱有什么区别？像姐姐这种出手阔绰、长得还不倒胃口的金主，简直一票难求啊！收了钱还不好好办事儿，一点职业操守都没有，简直有辱我们这行的名声。你给我闭嘴啊！我可跟你不一样，我跟云谈之间我们是平等的。平等？平等怎么不见你给姐姐上百万呀？平等怎么不见你给姐姐上百万呀？但我付出青春了呀，我的青春跟她的钱是等价交换。你这身贱骨头啊，拆了卖零件都不值上百万，你情我愿的，你又不是没占我姐姐便宜。又当又立，身在福中不知福的狗东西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！别在这碍我姐姐的眼。崔团，你是纵容他这么骂我？别看脏东西。我是不应该纵容他这么骂你，我应该纵容他这么骂你。上马关门，放我！崔团，我觉得这一切都不是因为你，就算没有你，我照样能行。给我等着呢！等你的死讯吗？我们等着庆祝呢。姐，你高兴吗？高兴的话，是不是应该给我一些奖励啊？
上次我们说的娱乐圈那个事儿啊，娱乐圈的水太深了，不适合你。虽然我有一家还不错的娱乐公司，但是你这样的，第一天送你出道，第二天就得花钱压你黑料了吧？哎呦，那不要这个奖励也行，那我换一个。突然觉得娱乐圈也还不错，这还没点黑料呢，对吧？走，收拾收拾，带你买身衣服，咱们进军娱乐圈。帅啊，是明星吧？去搭讪啊，要不着电话，要个签名也行。小帅哥，能加个？不好意思啊，名古有主，名古有主。才开玩笑的，不好意思。这种话不用到处乱说。咋不能？我凭本事吃饭，有什么好丢脸的？再说了，被姐这样的金主养是我的荣幸啊！我恨不得把这几个大字都贴在我身上，让所有人都知道呢。这钱花的真值，情绪价值都拉满了。以后就这么穿，别穿假货，丢脸。都听姐的。还差块表。喜欢哪个？姐姐喜欢哪个？那个表不错啊，我就一直相中这个表。好嘞。崔云潭，这么巧啊？哎，爸都来了，你不打声招呼呢？真是没规矩啊！你当弟弟的直呼姐姐大名，你有规矩啊？服务员，表呢？你好，这是邮递表。这款是，我给你带上。这是咱爸给我买的啊。那怎么？不都是用我公司赚的钱吗？自然，表也是我的。看来外面的传言一点都不假呀！啊，你果真包养了个穷小子。哼，你知道外人现在是怎么议论你、议论我们崔家的吗？说我包养小白脸呗。那怎么了？你不是也包养吗？怎么就允许你们男人包养，我就不行？我跟你妈那是商业联姻，你跟我们能比吗？那确实是比不了。我是拿我自己挣的钱包的，你们呢？花着我挣的钱还来教训我。那句话怎么说的来着？端起碗吃饭。放下我呀，骂娘！你们赚这些钱，不是靠家里的公司？那也是靠我自己实力争来的。你爸从小就偏心你，我想要什么都得靠我自己争取。结果就是你被提出毒手，因为你跟100度的开水一样啊。什么意思啊？都是废物啊，老弟！哎，你个小白人，你还敢不敢骂我？让你个大黑丁还想打我呀？打坏了你用什么赔？我姐姐的钱。哎，姐，算了算了，咱跟他不计较了啊！走走走。走啊，姐姐。那男的看着好眼熟啊。看见个帅的你就觉得眼熟，又犯花痴。不是，他长得好像我们集团老总的儿子。老总的儿子买东西还用别人掏钱？
他要是老总的儿子，那刚才付钱那女的，不得是地球酋长啊？姐，你是小说女主吧？偏心的爸，废物的弟，还有完美的你，就像在泥泞中开出的一朵向阳花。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在，天塌下来我顶着。你用什么顶？你的嘴吗？我还有别的地方可以顶呢。姐，我是真的心疼你。你现在身边空无一人了。谁说我空无一人？我有一个很厉害的姐姐，耶鲁全俄奖学金毕业，钢琴、舞蹈都拿过国际奖项。父母常年不在家，陪伴我最多的就是姐姐。没事吧？姐，怎么会这么痛？天啊，你做的太丑了。我姐是我心里第一重要的人。那我在男生的排行榜里是不是第一啊？除了我爸跟我弟，我跟别的男人也不熟。你断层第一，你断层第一。真的？姐，花花，崔总又来看你姐姐了。花，还有，洗干净手才可以吃哦。等一下，崔总工作这么忙，还每周来看你姐姐，对她可真好。好。我姐以前对我更好。好。就让爸爸妈妈记得一次我的生日。老妈，哎，老妈，多做点好吃的。好。今天啊，可是值得庆祝的大日子。姐啊，你小子可以啊，都学会骑自行车了。这么小就这么聪明的，今天啊，给你好好的庆祝庆祝啊！走。姐姐，喜欢吗？快来试试。走，我教你骑自行车。走。我要这个。这是云潭的，你不是有自行车吗？是我的。我爸说了，要是我先出生，就没你俩了。我是你们的救命恩人，家里什么东西都是我的。你也知道爸重男轻女，要是我和你二姐是男孩，也没有你了。我们俩才是你的救命恩人，滚一边去！同学，你的快递到了。哎，你放这吧。实景人员不错啊，过个生日收这么多礼物。都是大牌，这得好几万吧？我上次就在学校门口看到一个开跑车的美女来接你，你不会被人包了吧？你们别瞎说，实体学长这么优秀，我相信他不会的。肯定是那个老女人纠缠他。但这人对你挺上心的，这些礼物不光贵，还专门挑的是咱们学生喜欢的、用得上的。你的道歉礼物我收到了，我原谅你。这就是奢侈品吗？我从我们村考出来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哎。月，有喜欢的你就自己挑吧。师兄师姐，你们有喜欢的，你们也自己挑吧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哇，
这钢笔也太精致了吧！我也看过。这个这是手表，我自习的时候刚好可以用。给我量一个。贵的全海淘走。这些很贵吗？那这样吧，我拿你的东西，用我的助学金请你吃饭。不用，你的钱要用在更有用的地方。这样吧，我请客，大家一块吃饭吧。我晚上再和你吃饭，中午要请同学去云顶酒店吃饭，关你的账。怎么了，姐？讨债鬼来了。姐，是我哪里做的还不够好吗？还是我昨晚不够努力？干什么？小点声。没有，不是。那你为什么还和那个人藕断丝连，还送他礼物？今天是他的生日，那些品牌方还以为他是我男朋友，按照往常惯例送，我这就跟我女友说取消。他请人吃饭还要记你的账，他多大脸啊！咱们现在就去当面打他的脸去，走。走嘛，走。